家人们，视频中的猪呢是昨天咱们山东一个老铁给我发过来的。前期呢就是简单的咳嗽啊，由于没有及时的用对方法，导致后期的呼吸道严重混感。这个时候呢，呼吸道系统和黏膜受损了，在不发烧的情况下还可能吃料，就是反复的咳，反复的喘，用了很多常规的药都没有好的效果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注意了。到底是没有对症呢，还是用药的问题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因为咳喘必定会损伤猪的呼吸道，只有及时修复好猪被损伤的呼吸道黏膜，才能够有效的解决顽固性咳喘问题。那么具体的解决方法呢，我给大家放在评论区，大家可以收藏，关注蔡老师，帮你解决养猪问题。